有种甜甜的狗粮叫。唐艺昕用张若昀的卫衣解锁新穿搭，潮到开挂。唐艺昕和张若昀都是又有实力又低调的好演员，同时也是一对羡煞旁人的夫妻。他们之间的从谈恋爱到结婚都像是甜甜的偶像剧一样，吃狗粮的人也觉得很开心。看这件卫衣的版型的话，你会觉得特别宽松，跟唐艺昕的身材是不符的，就像是偷穿了张若昀的衣服一样。虽然衣服码数不对，但他还是用张若昀的卫衣解锁了新穿搭，给人眼前一亮的感觉。一般卫衣下边人们都是搭配长裤的，但是唐艺昕不是这样的，他穿了一条修身的针织裙，这样子就可以跟宽松的卫衣做一个反差了。上松下窄的穿搭方法简直是潮到开挂，我都想这样穿了。